姐妹平安，很开心我们能够来到神的家中，一起的来认识上帝的话语。今天我要与大家分享的题目叫做有思路就有出路。我还记得在几年前的时候，当这个的高速大道呢还没有好像现在这么的设备齐全的时候呢，那么当时我们还是在走着一些的小路。我还记得有一次，当我驾着车要从这个吉隆坡回去槟城的时候，在那个曼城的道路上呢，我发觉到我的车没有油了。那当时我就想到说，我必须要在最短的时间的里面去快快的找到油站，以免呢我的车因为没有油而抛锚。那么当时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我又遇到这个天色已晚，因此呢我就转去了一个的甘蹦的地方，在这些马来村庄的地方，我希望能够找到一些的油站。但是我怎样找啊找啊找啊，都很难找到那个油站。所以我一边驾车一边看着油的那个的还剩下多少的时候，我的心就越来越着急。我说惨了惨了，还没有找到油站，如果车停在旁边而没有油的话，我到底应该要怎样？所以当时我的心非常的慌，那么我怎样想办法都无法呢找到那个油站。后来我让我的心静下来之后呢，我就告诉我自己说，我一定要找当地的人来帮助我，教我怎样去到那个油站。后来我就找到一个很好心的马来人，他就告诉我说，哦，油站呢，离开这个地方要拐左，要拐右，然后再右再左。后来我跟他说，你可以帮忙我带我去吗？我怕我乱乱转的话，那我的车油就用完了。这个马来人非常好心，他就带领着我，在我前面叫到摩托车，然后他就引领着我到那个油站的地方。后来我真的添了油之后，我就谢谢他，我说，先生，可以麻烦你吗？我懂得进来，但是我不懂得讲回去。整个的这个的高速大道，因为当时还没有这种的导航器，说还没有 Waze 啊，所以我当时不知道要怎样从这个的油站又走出去这个的高速大道。这个马来人真的很好心，他又等我添完油之后呢，又继续的带领我从这个的乡村慢慢的走进这个的高速大道。从这个过程的里面，我就学到一个很重要功课，我为什么会走错路，为什么我怎样百思不解，我还是不能够找出那条路，找出我应该从乡村能够走出这个大路呢？我发觉到原来我没有观念，我对那个地区没有观念，我对那个乡村没有观念。当我对那个地方没有观念的时候呢，我怎样思考都无法能够理出任何的一个答案出来，那么我怎样会找出那条路呢？从这里我就明白了，这就是观念决定了思路，而思路决定了出路。今天我们每一个人都要找出路，我们百思不解怎样去找出路。其实要找出路必须要有很重要的观念，因为观念决定了思路，思路决定了出路。那么谈到，首先我们先来认识有关于观念决定了思路。那在马可福音，我们今天要看一处的经文，这处经文是记载在耶稣跟门徒的一个的故事。那么在马可福音4:35-41，神的话语如此说，那天晚上，耶稣对门徒说，我们渡到对岸去吧。门徒离开众人，耶稣已经在船上，他们就请他一同去，也有别的船和他同行。那你看到很清楚，耶稣吩咐门徒从这个地方到对岸的那个地方去，有一个目的。为什么耶稣要他们上了这艘船，然后到对岸那边去呢？接下来就是真正的重点了。忽然狂风大作，波浪打入船内，以致船灌满了水。耶稣在船尾上枕坐枕头睡着了。门徒叫醒他说，老师，我们丧命了，我们快没命了，你不管我们吗？耶稣醒了，斥责那风向海说，住了吧，静了吧。风就止住，大大平静了。耶稣就对他们说，你们为什么胆怯呢？你们还没有信心呢？他们就非常害怕，彼此说，这到底是谁，连风和海都听从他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从这段经文让我们看到，耶稣指引门徒去一个目的地是有一个的原因的。
原来耶稣要考验门徒他们的信心。当时船航海在这个的湖上的时候，忽然之间起了大风，彼得、约翰这些的渔夫，包括其他的门徒，一到这种风浪的时候，他们拼命的去自救，因为水灌满了整个船，使到他们感觉到非常的危险，甚至他们从来没有遇到过生命受到了一个的威胁。圣经说这个狂风大作是突然发生的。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不喜欢突然这个字眼，因为忽然的事情发生是一种在你没有准备的情况之下而发生的。我还记得有一次我招待一个讲员，然后去夜见另外一个人，我们谈完了之后，我就陪着这个讲员要去拿车的时候，忽然之间后面一辆摩托车就很快速的走过来，然后呢就抢了我的讲员朋友的他的手提包，然后就把他手提包抢走了，把里面他的贵重的东西，包括他的 passport， 包括他的所有的物件全部都抢走了。这一刹那之间是太快太突然了，我们也愣了一下，不懂发生什么事情，就这样我的讲员的朋友他的东西就被抢走了。我还记得那个时候，哇，我心里非常难过，因为我没有保护到他，那么没有去注意到这样的事情，所以最后我跟他一起去警察局去做这个报案的工作，然后呢最后也把他处理到他的整个的行程和各方面。这个事情给了我一个很深的一个的回忆，让我知道说以后陪着身边的人是必须要特别小心一点。我们不喜欢忽然，因为它发生的太快，在我们没有准备的情况之下它将冲进来。正如这一次的新冠肺炎也是一样，全世界都为了这次的事情都受到很大的冲击，很大的影响，连全球的经济，我们的社会的整个的结构，包括我们的生活作息的习惯完全的被影响着。在马来西亚，我们在这种行动管制的情况之下，当然我知道有些人他们很开心，为什么？因为他们发达。那有些人也是很开心，因为呢当很多人必须要停工的时候，有些人还是继续有工作做。但在这种疫情的情况之下，有些人就开始叹心了，有些被减薪，有些人的福利被夺取，有些人呢开始担心会失业，会找不到工作，有些人开始呢也担心我会不会在这个的疫情的情况之下我会被确诊，我会不会有生病等等。那在这个状况里面，但有些人呢更加的担心，因为呢他们可能面对他们生命一个最大的一个冲击，他们可能会面对破产。所以有人开心，有人忧心，尤其这些留学生被逼要回来，然后不能够继续他们的学业，有些还可以在线上继续的，但有些必须要被迫的停止他们的学业，必须等到疫情控制了，他们才可以恢复他们整个的正常的作息。圣经让我们知道，这个狂风是忽然的发生，然后呢，甚至水灌满了整艘的船，他们感觉到非常的危险，他们知道他们的命已经不保了。当时门徒的观念是什么？门徒观念是说，老师啊，你还在睡觉啊，老师啊，我们快没命了，你不管我们吗？你至少你起来做一点东西吧。所以当时门徒他们很紧张，他不知道他们可以做什么了。然后他们看到耶稣醒来之后，耶稣就停止那个风浪，用权柄停止那个风浪之后，门徒就很惧怕，他们看到耶稣可以停止风和浪，然后他们就说，这到底是谁？哎呀，我的天哪，门徒跟耶稣跟了这么久，他们还不知道耶稣是谁啊。所以观念决定了思路，思路决定了出路。门徒找不到出路，他们没有办法，无路可走，遇到生命危险了，没有出路，是因为他们想不通。为什么想不通？因为没有办法了，
为什么没有办法？因为他们的观念，他们认为耶稣只是一个人，耶稣只是一个很伟大的老师，耶稣只是一个人，跟他们一样。但是他们错了，你看，观念决定思路，但是思路决定出路。耶稣到底是谁？他能够停止风和浪？我要告诉你，耶稣他是复活大能的上帝，他三天从死里复活，耶稣他战胜死亡，战胜了阴间，耶稣他是统管宇宙万物的主宰，他是万物的创造者，耶稣本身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无所不在的上帝。整个的风浪是耶稣知道的，他在考验门徒，他制造这个风浪是要让门徒信心的学习一个功课，所以他是无所不知，他早就知道风浪会来了，他无所不能，因为他可以停止那个风浪，因为他是神，他在我们的身边，他今天从死里复活，他无所不在，只要相信他，他住在我们的里面，他与我们同在，那他不会管我们吗？他管我们，因为他是我们的神，你依靠他，他必帮助我们。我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上帝这位全知的上帝，他提醒我们一样很重要的事情，我们人在这世上是非常有限的，我们不知道很多的事情，我们也不知道有什么事情会突然临到我们身上，但是上帝是全知的，他知道一切的事情，所以我们为什么需要依靠这个神？因为他的无所不知可以帮助我们，在不知道的情况之下，他能够帮助我们，他可以提早提醒我们，让我们能够知道事情要怎样去解决。我们的不知很需要全知的上帝来帮助我们。我们人的能力有限，但是上帝能力是无限，他是全能的上帝，我们很需要这位全能的神来帮助我们有限的能力去做成神要我们做的工作。所以当你觉得你没有办法，你没有能力的时候，你更需要这位上帝，因为全能的神可以在我们不能的时候，他能够做成他的工作。我们很需要这个无所不在的上帝，因为我们需要他与我们同在，住在我们里面，好让我们能够找到存在的价值。所以有时候我们找不到我们存在的价值，我觉得我们就觉得自己是无用，很自卑，但是当这个无所不在的神住在我们里面的时候，他让我们能够找到存在的价值。耶稣到底是谁？这是门徒不知道的，他们以为他是人，但是我要让你知道，我们的耶稣是全知、全能、全在的上帝，他是宇宙的创造者，他是复活的上帝。门徒因为不知道耶稣就是上帝，所以他们会害怕，从来没有看过一个人可以停止风和浪，怕会使到你看不到路，怕会使到你想不出办法，没有思路，怕会让你的观念站在一个错的定点的里面。但是今天如果你的观念相信耶稣是全能的神、全知的神、全在的神、无所不能的上帝的话，那我告诉你，你就有很多的思路，你就能够在这种的观念的里面去构思出很多的思想出来，然后你会看到上帝会指引你怎样去走出这条路。简单来说，是上帝给了你信心，是上帝给了你这种的想法，怎样去走出这条的路。我很感谢我的上帝，神在我的生命的里面让我找到很多我生命的答案，他让我找到我存在的价值，他让我找到智慧，他让我找到信心，他也让我找到很多我生命中我从来没有做过的事情的这种的自信心。所以观念决定思路，而思路决定出路。观念奠定了我们这种的思路之后，我们现在来要来看第二，思路决定出路。那思路必须要有几方面来帮助我们，使到我们能够去
思考怎样找到一条的出路。那有三方面我们要学习。第一，思路必须要有信念。当我们在思想东西的时候，我们背后要有一种信念来帮助我们去思考，所以思路要有信念。因为信念能够帮助我们，能够遇到一些事情的时候，面对困境的时候，我们能够让信念来支撑我们去想事情。当我们看到约伯，圣经的一个人物，他面对了人生接二连三的一个的冲击，在他的生命的里面，他失去了他的牛羊，他的产业，他一夜之间失去了他的仆人，他一夜之间也失去了他所有的孩子，然后一夜之间他身上长满了毒疮，所以他深受这个身心灵的一个的冲击在里面。任何一个人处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之下是不可能撑下去的，连他的太太当时也在跟他说，你还要相信你的上帝吗？可是你看到吗，约伯当时他怎样思考，他怎样思想他接下来的人生，他怎样思想他现在的情况。当时他对他太太说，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应当称颂。那个叫什么？信念。对约伯来说，他的信念是什么？当我什么都没有时候，上帝祝福我，当有一天上帝把一切拿走的话，我还是要感谢他。这就是他的信念。所以也因着这个信念，他能够在这个人生最困难最困境的时候，他撑了过去。这个故事的最后是什么结局呢？最后的结局就是上帝因着他的信念，因着他的信心，因着他在神的顺服，上帝再次的赐福于他，让他得回比以前是双倍的更多的祝福。不论是产业，不论是仆人，不论是上帝给回他孩子，是双倍的，甚至更丰富更美好的。约伯他的观念，他有上帝，这个观念奠定了他的思路，而这个思路里头他有信念，所以呢，他在困境的里面他找到了出路。第二，思路要有创新，思路要有创新。上帝给我们想东西，有时候要懂得跳出框框，不要被传统结构框住了我们。我们的思想要常常日益更新而变化，就好像罗马书所讲的十二章第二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更新变化，叫你们查验何为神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所以我们的思路必须要有创新，而且要敢的去创新啊。那么我们看到上帝是一个常常带领我们去跳出框框的一个的带领。圣经记载有一个人叫做彼得，彼得他当时很热忱的去传福音，但是他传福音的观念只是围着犹太人而已，他整个的聚焦都在犹太人的福音。但是有一天当他在祷告的时候，上帝就让他看到三次的异象都是同类的，就是要他吃他们犹太人不可以吃的食物。当时彼得看到这个的异象的时候，听到一个声音说把它吃掉吧，彼得三次的都说不可以，我不可以吃这个犹太人我们本身不吃的东西。原来这个意象呢，是要告诉彼得说，从今天开始，我要你把福音传给外邦人，因为对犹太人来说，这个不洁净的东西，就好像他们不敢去接触的外邦人一样，他们把外邦人当作是比较是不洁净的意思。但是上帝说，从今天开始，不要再把他们当作不洁净，从今天开始，非犹太人这些外邦人呢，你都要把福音传给他们。就是这样的缘故之下，就有一个人神感动了，叫做哥尼流的这个家人，他们是一个官员，然后派了一个仆人邀请彼得去他家去传福音。当彼得去到他家的时候，一传起福音，圣灵就降在这个家庭里面，所以外邦人就这个家庭哥尼流一家人就信主了。彼得就看到了上帝在他的生命中要做一件新的事情，上帝要透过他的服事要做一件新的事情。
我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思路必须要敢敢创新。当上帝的启示临到你的时候，就是要你有创新的思维。这次的疫情的发生，是要我们能够重新去思考，有什么我们还可以继续的做下去，有什么我们必须要重新思考，我们必须要有新的做法，我们必须要有新的概念来看待神要我们做的事情。不论是你的事业，不论是你的业绩，不论是你教会的事工，每一样事情神都在告诉我们，冲击我们说，是时候要改换一点东西，是时候呢要在一些的观念上有新的一种的想法。我们看到上帝如何扭转彼得的思想，让他把福音开始传给外邦人，这个就是神在彼得脑海里面所做的一种创新的工作了。上帝他会带领我们的思想能够进入一个创新的里头。当然第三方面，我重复一次，思路要有信念，思路要有创新，当然第三，思路要有战略。那战略是非常重要，你必须要有计划，怎样去完成一个的任务，叫做战略。思路如果有战略的话，那么呢，你就会知道说，这个战略一定是来自上帝的一些计划。因为前提的观念是来自上帝，因为你认识你的上帝，你相信你的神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无所不在的上帝。即使现在你不懂怎样做，你也不懂怎样走，但是经过你祷告，上帝会启示你，上帝会应许给你，让你能够在这段时间里面，神要告诉你说，我会引导你的思路，我会引导你的思想去找到一条出路，你一定会找到答案，因为答案总是在你的身边。所以神会让我们看到答案在哪里，神让我们在这个事情上的里头，神要推动我们，告诉我们将打一场的美好的胜仗。圣经记载有一个少年人叫做大卫，圣经说当大卫呢有一天送饭给哥哥们的时候，在战场上他发现到以色列人面对的非利士人，那么非利士人这个的敌军呢派出了一个高大的人叫做哥利亚来向以色列人挑战。以色列人派一个人出来跟我争斗，如果谁赢就是代表你国家赢，谁输的你的国家就必须要败在我的手下。所以当时呢，以色列人都没有一个军人都敢出来跟哥利亚打，因为呢，哥利亚是一位高大、很会打仗的一个人。哥利亚在那边喊叫了40天，都没有人敢出来跟他打。后来大卫因为送饭给哥哥的时候呢，听到哥利亚的喊叫，他就非常的生气，他里面有上帝的感动，他里面有上帝的恩膏，他知道说，如果没有人去的话，就让我上去吧。所以最后呢，经过他多番的努力，扫罗王最后呢也派他出去向这个的哥利亚应战。圣经告诉我们，哥利亚面对这个大卫的时候呢，他讥笑大卫，哇，你们以色列派一个小孩子来跟我打。可是当时的大卫他心有凶足，因为他的观念是在上帝的恩膏的里面，他是在上帝的感动里面去面对哥利亚。所以当时他对着哥利亚说，你来打我是靠着刀枪，我来打你是来奉耶和华的名字。所以这场战争是耶和华的战争。大卫的战略就是以上帝的名义来跟哥利亚打，因为他知道神要他面对这场战争。大卫他有战略，他的战略很简单，他不穿战士的战衣，他也不拿战士他们的刀剑，他拿的是他熟悉的甩石机，就是拿这个石头放在这个的甩石布的里头，然后就甩甩甩甩，最后呢这个战争一开打的时候，他就把这个石头甩出去，然后呢敌人很快的这时候就击中他的额头，然后这个哥利亚就晕倒在地上去了，最后大卫就把他头斩下来，然后呢就胜了这场的战争。这个战略是属于上帝的，这个战略也要人有技术的去配合上帝的战略，然后才能够得胜的。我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时候这条路我们走不出来，因为我们还没有具备个人在技术上的成长。
上帝想要用我们的恩赐，上帝要用我们的技术，但是我们的技术不够熟练，所以上帝还不够用我们，所以他要我们多操练，多准备好，让他能够时候到了，他能够恩待我们。但是有时候上帝很恩待我们，他知道我们没有这个战略，没有这个知识，上帝说好，不用紧，我来做给你看。所以上帝在战略的里面，有时候他说静静地站在那边看我做东西。有时候上帝在他战略里面会跟我们说，哎，现在我要用你，用你熟悉的恩赐，用你熟悉的技术，我要使用你的恩赐来做成这个事情。这个就是战略了。观念决定思路，思路决定出路。所以为什么你在困境的里面你能够有出路？因为你有思路，你的思路背后是因为你有从神而来的观念。因为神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无所不在的一位上帝，这位大能的上帝，他会使用你的思路，他会高牧你的思路，让你的思路充满着智慧，有信念，有创新，以及有战略。而我深信，当你今天能够站在这个角度去依靠你的上帝的时候，我相信不论任何的事情发生也好，不论这个疫情拖多久也好，只要你一天是在上帝的手中，你的心是依靠你的神的话，我深信神一定会保守你到底，拯救你到底，带领你经过死荫的幽谷，进入荣耀得胜的人生。你愿意信靠这位神吗？你愿意再次的把你生命交给上帝吗？你愿意把你的智慧、把你的思想交给上帝吗？你愿意把你的困境交给神的手中吗？如果你愿意的话，让这位全知的神能够告诉你前面路要怎样走，让这位全能的神来施能力给你，帮助你去克服那个问题，解决那件的问题。愿那无所不在的上帝此时与你同在，让你感觉到你的存在的价值，让你知道你不论在哪里，神的平安与你同在。我们一起来做祷告吧。亲爱的天父，我感谢你让我们在此时刻能够有机会依然能够信靠你，不论发生什么事情，不论这次的疫情是突然的发生，对我们有多大的冲击与伤害，但是我们依然在你的手中是平静安稳。我们深信神，你必引领我们度过人生的难关。我们也知道你一定会让我们在死荫幽谷里面蒙你的带领，会一步一步的走向丰盛的人生。我深信在目前的里头，你会不断为我们制造更宽大的路，因为你会在旷野你能够开道路，你能够在沙漠的里头开江河，你会成就一些不可能的事情在我们生命中。我们要依靠你，我们求你与我们同在。感谢你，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